罪恶魔女川岛芳子从皇室格格到清华工具的扭曲人生。1906年1月25日，川岛芳子出生于清朝肃亲王府，原名爱新觉罗显玉，是肃亲王的第14女。作为拥有皇室血统的格格，她自幼备受宠爱。1912年，清朝灭亡后，肃亲王一心图谋复辟，为寻求日本支持，将6岁的贤宇过继给日本浪人川岛浪速，随其前往日本，改名川岛芳子。肃亲王嘱托川岛浪速将他当作男孩培养，希望其未来继承复辟大业。在日本期间，川岛芳子缺乏管教，逐渐养成骄横刁蛮的性格。川岛浪速不仅对他进行骑马、击剑、柔道、射击等技能训练，更不断灌输中日提携的满蒙独立的军国主义思想。但是1924年18岁的川岛芳子被他的养父川岛浪速强暴，这一创伤彻底改变了他。他开始剪掉长发，终身以男装示人，性格变得冷酷扭曲，开始以放浪形骸的方式报复男性，也为其后来的间谍生涯埋下了伏笔。怀疑他有斯德哥尔摩病症，他爸把他送给他养父，他养父强暴他，他恨上了中国，然后策划和实施了皇姑屯事件、918事变、满洲青年联盟、上海128事变、77事变、813事变等，这一桩桩恶性事件多有他川岛芳子的身影。1945年，民国34年，日本战败投降，伪满洲国不复存在。同年10月，川岛芳子被军统抓捕，并以通敌国、图谋反抗本国汉奸罪、间谍罪，于1948年民国37年3月25日执行枪决，终年42岁。民间流传有替身传闻，但他作为日本侵华工具的罪恶历史，已永远被钉在耻辱柱上。